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，我们将要为各位查考的经文是创世纪十二章的第五到第九节，题目是亚伯兰见到应许之地。创世纪十二章第五节，亚伯兰就照着耶和华的吩咐去了，罗德也和他同去。亚伯兰出哈兰的时候75岁，亚伯兰将他妻子撒来和侄儿罗德，连他们在哈兰所积蓄的财物、所得的人口，都带往迦南地去。他们就到了迦南地，亚伯兰经过那地，到了示剑地方，摩利橡树那里。那时，迦南人住在那地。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，说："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"亚伯兰就在那里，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从那里，他又迁到伯特利东边的山，支搭帐篷，西边是伯特利，东边是爱。他又在那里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后来亚伯兰又渐渐迁往南地去。耶和华呼召亚伯兰，亚伯兰就照着耶和华的吩咐去做了。亚伯兰和其父家原来是住在吾尔，在11章的最后就说他拉带着亚伯拉罕以及他的孙子罗德（括号哈兰的儿子），以及他的儿妇亚伯拉罕的妻子撒来。离开加勒底的乌尔，要往迦南地去，但是到了哈兰，就住在哈兰。他拉共活了205岁，就死在哈兰。11章这样写是在族谱当中算是很正常的，父亲生下儿子以后带领儿子，但是实际上情况是亚伯拉罕受到耶和华的呼召，他要带领妻子撒来前往神所指示给他的迦南地去。但是做父亲的他拉不舍，加上罗德的父亲哈兰已死，他拉要照顾罗德，所以他拉也愿意跟从神给亚伯拉罕的指示，前往那应许之地去。但是在远古的时代，一家人要远行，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他们要花1年甚至多年的准备，来路上要吃的粮食，来年才能上路。在路上是不能耕种的。而且行进的速度不会快过他们所赶的牲畜的行进速度。亚伯兰是带上他所积蓄的财物、所得的人口（括号就是奴仆），一大家子上路了。而亚伯兰的父亲虽然愿意跟着亚伯兰，但是毕竟年纪老迈，就不太适合长途跋涉了。最后也没有到达迦南地，就死在他们在路上所住比较久的哈兰地。这就是经上11章以及12章所记载的事情，而从哈兰以后，亚伯兰就成为这趟旅程名副其实的领头人了。这里的第四节是说，亚伯兰出哈兰的时候是75岁，那是正式成为他的旅程，他的父亲就葬在哈兰，但是亚伯拉罕还是毅然决然的要继续他的旅程。那亚伯兰最后到了迦南地没有？他们不久就到了迦南地，那么迦南人是不是要恭迎亚伯拉罕的到来？就是因为神将这个地已经应许的给了亚伯拉罕了。当然没有，迦南地是住着挪亚的孙子韩的儿子迦南的后代。对了，就是那个看见祖父挪亚肉体而没有为他遮掩，反而去告诉人，因而受咒诅的迦南，他的后代就分布在那个地区。叫做迦南人，亚伯兰到了迦南地的示剑地方，在摩利橡树那里。他到了迦南地所发生的第一件重要的事，就是他见到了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神。神向亚伯兰显现，并告诉亚伯兰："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"可是到这个时候，亚伯兰才知道神所要应许给他的地界在哪里。但是那里并非是空旷无人之处，那里乃是住满了迦南人。那么怎么可能是神所赐给他的地界呢？但是亚伯兰没有怀疑神所应许的，完全没有。亚伯兰为了纪念神的应许，就在那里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随后亚伯兰又迁往伯特利东边的山，在那里支搭帐篷，又为神筑了一座坛。两座坛一南一北，就勾勒出神要赐给他为地之业的轮廓了，乃是在约旦河以西的狭长型的地块。
不过两座坛都筑了，然而都是在外族人的地界当中所筑的。他虽然见到了神所要应许给他的这块地，但是这不可都是住的迦南人吗？土地都是给人占着呢，不能随便在那里耕种和放牧。但是亚伯兰从神说话的语句和语法当中，听出这是未来肯定的应许，也就是说以后一定会发生的事，他就真正的相信这个应许必定来到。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愿上帝赐福给你们，阿门。